嗯，係咪錄得噶啦10個有7個都係祝我哋友誼萬歲，咁行噶。係咯，咁行嘅。不過要做到友誼萬歲呢，就真係難啲。定係生活快樂難啲呢？又定係百尺竿頭，定係百尺竿頭，學業進步，萬事如意，明天會更好呢？臨別要在這間愉快的班房起舞，願我愉快3個，友誼萬歲7個，笑罵自稱懷緬我，但無法解釋牽掛我什麼。在這紀念冊之中，大傻成熟了很多。他竟祝福我未來要突破，同學驟變老友，都想有前程感受。從前未算老友，也突然想握下手。誰在悼念快將接近成年？誰告誡我課室不要睡眠？在臨別就似明星給我簽名，對我表演，還未學習怎麼紀念從前，便發覺要懂得擁抱明天。執好多當立言，以後不知會點，大個當然會善變。考試罰抄嘗試過，但誰會記得怎去唱校歌？願你也後悔當初，為何胡亂唱這歌？卡拉 OK 裏面無法直播，同學就變老友，都想有前程感受。從前未算老友，也突然想握下手。誰在悼念快將接近成年？誰告誡我課室不要睡眠？在臨別就似明星